然也是疫情扩散肆虐，但是它跟中国坚持清零的核心抗疫价值完全不同。南韩的疫情扩散，但它持续不断的大松绑， Omicron 跟原株病毒 BA1 还有亚变种的 BA2 同时肆虐，疫情呢以每天的确诊人数数字看起来是趋缓，但是南韩的疫情依旧严峻，因为它的重症跟死亡人数居高不下。南韩呢是借用口服药，那么还有预防病例的重症化来持续抗疫。同时之间呢，南韩的松绑在这礼拜放宽限聚跟营业时限，两周后疫情如果维稳，它除了室内戴口罩之外，其他全部都要松绑了。南韩第五波大流行还在延烧，五号单日新增28.6万人确诊，虽然病例数还是一样多，但增幅已经放缓。南韩防疫当局观测认为，暂时不会再有新一波疫情高峰。우리나라는외국과달리함께유행하고있는상황입니다。Omicron 原株病毒 BA1 和亚变种 BA2 同时在韩大流行，与纽西兰和新加坡二三月份疫情走向雷同，因此推测疫情慢速放缓可能性更高。요양병원시설정신병원확진자에대한먹는치료제적시공급을위해서보건소에치료제를선공급하고4월6일부터활용하도록합니다。南韩新冠风险评估报告连续五周维持最高等级，目前重症通报维持1100例上下，单日死亡飙破300例，重要两大指标不容乐观。南韩加强防止病例重症化，不过目前第三剂覆盖率仅有64%，只能借力口服药。중증예방효과는있다고간주됩니다지금맞는백신은오리지널백신이에요오미크론을위해서맞는건더더욱아니에요随着奥密克戎流行高峰过去，施打第三剂加强针者越来越少。南韩今年已经投入1496万剂新冠疫苗，报废量则超过64万剂。为了避免浪费，同时预防秋冬大流行再起，南韩政府已经着手制定下半年的第四剂计划。공연같은것도보고싶고코로나때문에못하는것들다시하고싶어요사람도이제걸망다걸렸고이제마지막생각이들어요2주뒤에아마예전처럼다시돌아오지않을까생각이들어요这个星期南韩再度松绑防疫，将私人聚会人数上限上调至10人，餐厅、咖啡厅等大众设施营业时限放宽至晚间12点。南韩当局还预告，两个星期过后疫情若能维稳，还能解除除了室内口罩令以外的所有防疫措施。최근오미크론유행의정점을벗어난해외국가들이방역정책을잇따라완화함에따라국민들의해외방문수요도증가할것으로예상되고있습니다除此之外，南韩将分三阶段重启国际航线。五月份开始，每周先增飞100班国际定期航班，七月份起增至300班，争取要在年底之前将国际航班量恢复到2019年的50%。사가격리가없습니다북유럽과서유럽여러분제대로다녀오실수있는데요完成接种者入境免隔离的政策上路之后，南韩海外观光市场就已经明显复苏，销售量同比大增263%，当中又以疗愈胜地或长途旅游地最为抢手。특히휴양이랑허니문떠나려는분들이많아서가까운휴양지의인기가높고미리장거리여행을준비하면서유럽예약도꾸준히상승세를나타내고있습니다尽管无法立即恢复往日荣景，南韩观光业者已经磨刀霍霍，为接下来可能出现的报复性旅游做好准备。 TVBS 新闻综合报道。